现在是早上的不上午的10:30，然后我们现在要开这个东西，多少公里？快小1000公里吧，小1000公里回家。因为去年的这个时候我出过一期，开 BRZ 回家的，也是这条路。那么今年呢，我们就来经典重现一下。老油，看一下同志们，满满当当的后备箱，谁说 GTR 不实用的？OK， 今年没有早饭环节，我们直接出发。出发啦！在18款之后的 GTI 是有这个 CarPlay， 总算是跟上了点时代啊。这个人正在换拖鞋。长途旅行必备拖鞋。特别的随分。看一下公里数啊，上面的2611是这台新车一共跑的这么多公里，我们接着去把它跑出磨合期吧，到3000了应该就可以地板油了，那我们就开始测这个车，上 G15 了，我们要离开上海了，好快啊，这个高架口就在咱们酒店旁边，因为我们每年都会开车来上海，所以就是每一次我们都打算开一个不同的车来嘛。去年是 BRZ， 今年是 GTR， 然后借着这一趟往返的小2000公里的高速，我们就想跟大家具体的聊一聊这辆车跑高速长途旅行是一个什么感受。又开始堵车了。我们去年是也是在这附近吧，刚出上海的时候堵的。去年开 BRZ， 当时没一个档，就跟地震一样，就换档，就是那个狗牙变速箱嘛，强化变速箱。但是我们这次换完道德森的这个强化的一档齿轮和波叉之后，你开起来跟原厂是没有一丁点的差别。就是我之前一直觉着变速箱强化就会导致你每一次换档都像地震一样，咣咣咣那种，但这个就很家用，就很舒服，所以就堵车的话也没有很慌啊。这个乔乔拿广角拍还是挺酷的，你要说什么呢？耶、我们终于通过了堵车路段，而且刚才是上桥，如果我这次开的是 BRZ 的话，刚才那段我估计左腿已经废了。射阳服务区去年也是在这块停的吧，咱就全都怀旧一下。大家还记得射阳服务区哪什么东西最好吃吗？去年提过，没错，就是鸭腿面。希望它还开着，等会儿就换你们的 Echo 小姐姐开车啦。尊重的旅客，要送保持又回来了，要吃面了，你开心吗？保留节目，同志们，鸭腿面开吃。上次坐这儿的时候说的啥来着？第二队，狗牙变速箱。哦，有点累，有点累。刚才直接干了300多公里，这300多公里感觉就是开了一台家用车，真的很 GT。GT 啊，真的很 GT。我觉着未来一段时间吧，拿到这个车之后，未来一段时间我要输出的一些东西是什么？就是把长此以往啊，车友们对 GTR 的一些误解给该消除的消除一下，一期一期的来。因为真的，我负责任的说，真的，老款的17款之前的 GTR 和17款之后的 GTR 完全不一样，尤其是在大家比较常接触到的一些东西，比如说代步、油耗、什么避震软不软、舒不舒服，是吧？变速箱换挡逻辑完全不同，快还是那么快，但它就是舒服，你觉得呢？小姐姐毫无参与感，行，先吃了。发现
几乎没有人看他，也没有人认出他来，所以是我想多了。然后还有就是我觉得这个车真的特别舒适，特别家用，就跟我想象的跑车完全不一样的感觉，真的太舒服。突然发现一个问题啊，我们已经出了磨合期了。对，出磨合期了，我天哪，3000了。3094，我可以地板油了吗？对，你可以地板油了，但是路况不允许我们地板油。我们的 Echo 小姐姐玩得非常的嗨，涡轮起压这一瞬间非常上头，你知道吗？像 GTR 原厂这两个小涡轮用3.8吹，非常轻松，轻轻一点，立马整个车就蹦起来，啪就出去了，像导弹一样快。没错，特别的上头。真的，大马力车你开惯了之后，你真的是会欲罢不能的那种感觉。就很多人说马力无用啊之类的，它真的是你在高速上可以非常非常轻松的去超车，也可以规避很多的危险。比如说一个大车突然过来，你可以嗖一下就把它给超过去，对吧？真的很爽。油门轻轻一踩，这个车就窜出去了。开心，出磨合期了，回头给大家弹一脚，弹一脚投个币，弹一脚两个币吧。日照服务区距离烟台还有300公里，耶、yeah ！刚才那个你不是开到13.5了吗？啊！我跟你说过我要开到10，啊！然后看一下开了200公里，我开到了多少？现在油耗，我靠，11.9个油，你敢信吗？这是很厉害。这是 GTR 的油耗。伴随着美妙的夕阳的余晖啊，我们终于是快到家了。此时此刻，我有心中有点小感叹，想当年玩 BRZ 的8年来，每一年至少都有一趟走这条往返上海的路。当时也是每一次心里都想着，如果是能够开着 GTR 走这条路，心态会是怎么样？火烧云照在我们的车上，我们的当年的梦想也就这样照进了现实，真的这种感觉非常的奇妙。把泪目打在公屏上，觉得怎么说呢？我们可能再过10年，再过20年，回头想一想，在年轻的时候，我们开着车走这条路的样子，这些包括现在相机记录下来的画面，我觉得真的都是非常美好、非常珍贵的一些回忆。珍惜当下吧，朋友们。我们现在到了这个栖霞服务区啊，栖霞就已经算烟台了，全都是各种虫子的尸体啊，前挡风玻璃上还有很多坨鸟屎，明天去洗个车。你准备好开车了吗？最后一段路就交给你了。所以这就是时代的进步，即使是像 GTR 这种14年不换代的东西，它依旧是每一代都在更加的跟上时代。比如说像 CarPlay 啊，或者它这个整体的舒适度来讲，虽然时代在变化，但是我最喜欢的还是R34。为啥呢？因为我之前其实是对 GTR 不了解的，你天天在我耳边叨叨叨叨叨叨，然后我就知道了这个车，我也知道它的历史，但是我不知道它长什么样。当我看到R34的那一刻，我就感觉它在我心里就应该是这个样子。我感觉R35确实是有点太过于现代化了，就是当你听了那些传说那些故事之后，再看到R34就觉得这就是我心中所想的样子。我不需要什么 CarPlay， 我也不需要那么多有的没的东西，我就是想要一辆很纯种的性能车。到家了，到家了，佛山收费站。到家了，跟这个小汽车1000公里的长途结束呢，感觉很舒适，是一辆很完美的家用车。好了，我们战神重生三部曲到现在就正式的结束了，下一期放放同学就要第一次弹射他的 GTR 了，大家记得预约一下哦。 OK， 大家记得点播关注，点播3连，我们下期视频弹射，再见，拜拜。